觉太爽了。这次经历呢特别难忘，因为人生当中必须要尝试更多新鲜的东西，才能更清楚看到这个世界有多么精彩。这种放松心情的状态特别爽。生活不只是眼前的苟且，还有诗和远方，这种美无法言语。估计想来的朋友特别要来一趟，这种感觉太爽了，心情特别好。This glass is empty. I've got a hole in my glass.太爽了，冰川飞机果然名不虚传。